妈，我上班去了。小两口上班去啊？是阿姨，我们上班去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妈要求实在是太怪了，所以……我理解。你牵上瘾了？你妈看着呢。阿姨，我们正准备吃呢，你看。饿了吧？饭呢，还是要多吃的。哎，你看，都几岁的人了，还能吃到这件事儿？用力过猛了吧你？阿姨，放心啊。哎呀，从容啊，你看你那个脸红的呀！哎，都谈恋爱了，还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啊？妈，这是公共场合，我们吃完饭要工作了。挂了。哎，哎，阿姨，别跟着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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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什么情况啊？这是，他俩在一起了？不早就说了吧？看你老婆眼神多犀利。要不说还是咱老婆厉害。来，小宝，